生姜搭配红糖，作用真的有那么神奇吗？生姜是生活中最常见的调味料，炒菜炖菜都用得到。生姜可以解表散寒，红糖也是生活中最常见的调味品。感冒、发烧、咳嗽，特殊时期是必不可少的。那到底是怎样制作的呢？不要着急，请点击屏幕上的投票，分享一下生姜红糖还有哪些功效呢？接下来奎哥就把这养生美食分享给大家，你只要耐心看完这个视频，保证你一学就会。首先取一个空盆，把红枣、枸杞放入盆中，倒入适量的清水清洗干净。再取一块生姜，切成薄厚均匀的姜片，再取2毛钱的小葱，切掉葱须，然后放入砂锅中，放入桂圆、红枣和枸杞，再加入适量的红糖，最后加入清水，水要一次性加够。把砂锅放在煤气灶上面，点火，大火烧开以后，开小火炖至10分钟左右。红枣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P， 多种微量元素和糖分，可以补血、降压，增强人体免疫力。再取一个空碗，打入3个正儿八经的母鸡蛋，另取一个砂锅，放入适量的清水。锅中的水烧开以后，再把鸡蛋轻轻地倒入锅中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开小火煮至3分钟左右。3分钟时间到了，打开锅盖，再把鸡蛋轻轻地捞出来，放入碗中，然后再把煮好的葱姜红糖水盛入碗中。这一碗吃下去，感冒、发烧、咳嗽立竿见影。没想到天然的感冒药就在身边。看完视频你学会了吗？如果这道美食做的你还满意的话，请在评论区扣个666支持奎哥一下，感谢大家了。关注奎哥，每天教你做不一样的美食。